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很高兴能够又有这样的机会来到我们永福教会，一起分享上帝的话。最近在服事上面，我遇到一位青年，他来问我，他说：“信德哥，我对这个信仰很怀疑，我对这个宗教很怀疑。”我对上帝很怀疑，我问他说：“哎，那你最近是发生什么事情吗？”他继续对我说：“信哲哥，我觉得哦，这个信仰不是说上帝爱我们吗？可是我觉得上帝好像不爱我哎，因为不管我怎么样祈祷，上帝就是不听我的祷告。”我听不到上帝对我说话，我的祷告都没有得到上帝的应许。我也不想赖教会，因为我看到别人，我看到别人不祷告、不读经、不信上帝、不来做礼拜，这些人的生活一样过得很好。那这样子，我为什么要信上帝啊？这些人没有来到教会，他们日子一样照过啊。这些人没有来到教会，他们过得比某一些基督徒还要好。但为什么我们还要信上帝？听到这个青年的分享，我的心中百感交集。我觉得很多的情绪在我的里面，因为在他的分享里面，我感受到的是，他其实在讲一件事情。就是信耶稣干我几家后，信耶稣真的比较好吗？到底好在哪里？这也是我今天想问大家的问题：信耶稣好在哪里？有人有答案吗？糟糕，你们该不会都跟这个青年有一样的问题？好在哪里？为什么这个青年？为什么我们有的时候没有感受到？所以这也是我再继续延伸的问题，就是从耶稣来一直到现在，已经2000年过去了，为什么这个世界依然没有改变？还是有人的罪，还是有很多的灾害，还是有我们每天打开新闻看到的这些我们不愿意发生的事情。而且在教会里面，不是说信耶稣的人生命就得到改变了。我们看到教会的人不是也是同样在犯罪？那这样子，信耶稣跟不信耶稣有什么分别？有一首歌在教会里面应该算是国歌，台语的，应该大家都有唱过，真正好，有没有听过？歌词是这样：真正好，来信耶稣，真正好，真正好，来信耶稣，真正好。接下来，我拜一拜二拜三拜四拜五拜六，几个礼拜，真正好，来信耶稣，真正好。这首歌是在讲信耶稣真的很美好，但是信耶稣到底美好在哪里？我们会觉得很奇怪，不是说得到上帝的救恩，不是说得到上帝的救赎，我们的生命就彻底得到改变了吗？那这样子，我们的生命应该可以活出耶稣基督的样式啊！我们的生命应该可以活出耶稣基督的样式，那为什么教会？或是我们这些基督徒，我们还是充满了很多的问题，我们还是有很多人的软弱，还是问题一大堆。我们常常听到的都是不好的事情，或是我们看到的也都是不好的事情。信耶稣真的有比较好吗？今天的讲道好像有点沉重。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不知道当你听到这位青年，或是类似像这样这位青年
或是搞不好就是你自己的问题的时候，你会对这样的人、这样的问题做什么样的回应？还是其实你的想法就跟他一样？我们时常要面对我们自己生活上的困境，我们常常会碰到困境，我们常常会碰到困境，这是无可避免的，这是无可避免的。不管你今天是富有还是贫穷，你都会遇到你的困境。当我们面对困境的时候，我们都很希望上帝能够出手，上帝能够帮助，来帮助我们脱离我们的困境，让我们可以好过一点，让我们可以很舒服。所以我们就拼命祷告，拼命祈祷，拼命祷告，照上帝，求上帝照我们所想的来成就。有的时候我们真的会常常觉得祷告没有效果，我们常常会觉得祷告好像我们现在都在传赖一样，怎么样？我们在传赖，传给别人会怎么样？我们最讨厌看到一种情况是怎么样？已读不回。我们的祷告好像是这样，常常会觉得我赖给上帝了，我传很多的讯息给上帝，但是上帝好像只有四个字回来：已读不回。我们没有感受到上帝的回应，我们常常在失望。哎，你会失望吗？会吧。我相信我们都经验过向上帝祷告，但是他只有已读不回，没有回应。我们的那种失望真的是很失落，甚至我们可能就会想：哎，那些不信耶稣的人啊，那些不信耶稣的人，他们日子也是这样过啊，这样信耶稣有什么差别？面对这样的问题，面对这样的问题，我知道有的教会，外教派的教会，教导的是不断的祈求上帝的应许，要抓住上帝的应许。有的教派是强调这样，不断的祷告，我们就是要祷告到上帝答应为止。甚至这些教派里面也有教导说，我要奉献，奉献10块就让你得到100块。这样的教会强调的是世俗的成功，尤其是这些教会最近在讲 Jesus Fashion， 什么意思呢？就是信耶稣是一种潮流，信耶稣是一种潮流。他们强调信耶稣是一件非常流行的事情，信耶稣会让你看起来非常的光鲜亮丽，信耶稣让你整个人都好像会发光一样。我们去看一下，有一些外教派的人真的感觉他好像背后都在发光，光鲜亮丽，信耶稣你就会上台大，信耶稣你就会赚大钱，信耶稣你身体就会健康，会得到成功成就。最近我还听到令人更傻眼，信耶稣就不会有忧郁症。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对信仰非常大的错误的认知。我们再来挑战一下，我们再来挑战一下我们的观念。今天假设你有孩子，假设或是你的亲朋好友有孩子，如果这个孩子他考上台大，我们会说什么？我们会说：哇，好有上帝的祝福，上帝恩典满满。但是我们很少对那种我们的孩子或是别人的孩子，如果他考到一个好在屏东名不见经传的学校，你会说这是上帝的祝福吗？好像不太会哦。这个是我们要去挑战的一个观念，这个是我们信仰的价值。我的意思是说，现在我们在祷告的当中，现在我们常常在祷告的当中，我们看重的是祷告的结果，
结果是什么？结果就是有上帝的回应啊。我们看重的是那个上帝的回应，是那个上帝的结果，是上帝的应许。但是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来当家来选择，到底我们是要抓住上帝的应许、上帝的回应，还是抓住上帝他自己啊？我们是要抓住上帝对我们祷告的回应呢，还是我们要抓住上帝他自己？因为我们基督徒呢，常常只有注目在上帝的应许。但是不要忘记，上帝的应许是要提醒我们上帝的同在。在我们的世代，在我们现在的教会里面，我们在一个非常强调成功神学的世界里面，我们的主耶稣，我们的耶稣基督来教导我们的是一个强调失败的信仰。这是一个强调失败的信仰，这是一个不会避讳去高举软弱的信仰。通常我们人很奇怪，我们会怎么样？我们喜欢掩盖我们的失败，我们喜欢掩盖我们的软弱。譬如说，出卖一下我爸妈。他们常常在家里吵架，他们常常在 家里吵架。可是呢，只要有客人来，或是出去到外面，马上会怎么样？马上手牵手，很恩爱。为什么？因为喜欢掩盖软弱，喜欢掩盖失败。所以，我们基督徒现在面对的挑战是什么？我们常常把成功当作是好。我们常常把完美当作是好的。举例来说，只有成功才会代表这间教会是好的，只有成功才能建造又大间又美丽的教会教堂。这个成功很有可能是人数增加，我们喜欢强调那个人数数字。我们喜欢的是事工，做完这个事工之后，它带来的效果很好。我们强调那个效果，成功强调那个效果。有可能是什么？哦，做完这个事工，突然几百个人信主；做完这个事工，突然奉献增加很多。或是教会里面强调很多的事工，很多的活动。这个时代带给我们的观念是外表的成功价值，我们的好常常用外表的数字行为当作是判断的标准。但是上帝很奇怪，上帝很奇怪，有的时候基督徒，我不知道你心目中的耶稣是怎么样，基督徒或是教会喜欢把耶稣描绘成是非常 powerful， 非常强而有力的。但是如果我们真的仔细看四本福音书，耶稣所做的事情，他是进入到失败里面，他是进入在失败当中。有时候上帝的好，常常让我们跌破眼镜。因为上帝的好跟我们的好不太一样。譬如说，当我们仔细来看福音书的时候，我们会发现耶稣的宣教事工，耶稣的宣教事工是失败的哦。耶稣的宣教事工是失败的。哎，怎么会有人传福音传到自己被钉十字架？怎么有人传福音传到当他受苦的时候，他的学生就跑到没办法？如果我们从现代人的眼光来看，耶稣的宣教事工是失败。他是上帝的儿子，怎么可以这么软弱？但是我们会发现，上帝常常是用我们想象不到的方式
来做他的工作，甚至是用我们不太习惯的失败的方式。在哥林多前书一章十八节，在哥林多前书一章十八节，大家有圣经吗？我们一起翻开好不好？在哥林多前书一章十八节，大家都翻到了一章十八节。这边说告诉我们什么？如果我们搬到我们一起来念的话，不管你是什么版本，一章十八节来，因为十字架的道理，在那灭亡的人为愚拙，在我们得救的人却为上帝的大能。有看懂这段话吗？很多时候我们以为是愚拙的事情，在上帝的里面是他的大能。是他能够转化的，就像我们常常会讲说我们的十字架，我们常常会，我们基督教的符号就是十字架，这点大家没有异议吧？那十字架在当时候是什么？罪恶的象征，对不对？因为要把死刑犯钉在上面，一个羞辱的记号。但是上帝把这个羞辱的记号，这个失败的记号，转化变成荣耀的记号。所以，当我们来看今天的经文，彼得前书的著者就提醒我们：我们会有经过火的，像火的一样的试炼，不用觉得奇怪。当我们的信仰、当我们的生活遇到挑战的时候，不用觉得奇怪，不用想说：上帝，我不是。这么的相信你吗？上帝，我不是为你做了很多的事情吗？上帝，我每个礼拜都有固定的奉献。上帝，我为你真的掏心掏肺。但是我们不会因为这样就让我们的生活变得很好。我们会遇到许多的挑战，不用觉得奇怪。所以我们可以知道，在圣经里面，上帝应许我们的，上帝所应许我们的，不是说我们信耶稣之后，我们的日子就好过，我们就会脱离贫穷，变成侯亚拉，变有钱人，我们会考试都考100分，我们会事事顺利，绝对不是。如果是的话，介绍给我。介绍给我。我们虽然信耶稣，但是没有保证不会遇到痛苦，因为每个人都一样，在信仰、在生活当中，我们会遇到困难的事情，我们会遇到挑战，但是遇到挑战不是因为上帝不爱你，遇到生活的挑战。遇到譬如说感情的挫折，譬如说遇到事业的不顺心，这不是因为上帝不爱你，换句话来说，这是上帝所容许的，这是上帝所容许的，因为这是在帮助我们自己透过受苦来使我们的信仰得到提升，透过受苦来帮助我们的信仰得到提升，这不是很多人能够接受的。为什么一定要受苦？各位弟兄姐妹，基督信仰是要付出代价的。基督信仰是要付出代价的。那你愿意付出什么样的代价？你愿意付出什么样的代价？我举一个例子，虽然我现在还没有孩子，我还没有小孩，但是我相信在座的弟兄姐妹大部分应该都有小孩了，也没有大部分，这样看起来，就是大概
某一些弟兄姐妹有小孩，有自己的小孩，那我想请问这些父母，你教育自己的孩子哦，你教育自己的孩子，你是帮他把所有的事情都做好哦，你是帮他把所有事情都预备好，让他只要去执行就好，还是让他自己去学习挫折，学习失败，哪一项选项会让你的孩子得到成长？第二项，虽然我知道有的时候父母还是会不忍心，还是想要帮孩子做好，都帮他预备好，因为我们台湾人的父母比较是不忍心孩子受苦，但是我们都知道，我们都理性都知道，第二项是比较好，让孩子自己去学习挫折，学习挫败，会让他得到成长。同样的，上帝也是让我们透过我们的苦难，透过我们现在发生的事情，来让我们得到成长，来让我们得到成长。所以，耶稣也在约翰福音16:33里面，这是一段我们应该蛮熟悉的经文。哎，手头上有圣经对不对？来，我们一起翻到约翰福音16:33。考验大家翻阅圣经的速度，但是现在好像不用翻阅圣经，手指滑一滑就可以了。好，都翻到了哦。来，我们看耶稣是怎么对我们说的。来。我将这些事告诉你们，是要叫你们在我里面有平安。在世上你们有苦难，但你们可以放心，我已经胜了世界。这是主耶稣对我们很深的应许。在世上我们虽然会有苦难，但是我们知道主耶稣与我们同在。主耶稣很清楚的告诉我们，这个世界是有败坏的，这个世界不是我们想象的很美好。有的时候我觉得基督徒，有一些基督徒把世界想得太美好，把世界想得太美好，很像温室里面的花朵一样。但是主耶稣是告诉我们，这个世界是败坏的，这个世界因为罪败坏，甚至我们可以看到整本圣经是在描写什么？整本圣经里面，除了上帝的作为，还有人的什么？人的罪。整本书里面满满都是人的罪，所以他很清楚的告诉我们，这个世界是会因为罪而败坏。但是这本书里面也充满了盼望，为什么？因为他亲自把那种安慰，把那种平安，透过这本书告诉我们。虽然当我们的环境会遇到困难，生命遇到挑战，但是我们会因为上帝的应许，我们的心里面会产生平安，我们的心里面会产生盼望跟勇气，这是上帝赐给我们的。这是上帝赐给我们的。我们常常会在我们困难当中，我们常常会遇到困难，我们就很失落。但是我不是要提醒大家，我不是要像某些教派要告诉你，我告诉你哦，你千万不要这么想，这些负面的东西你不要去想它了。我告诉你，我们要正面积极。我告诉你，我们要正面积极。我不会告诉你这些。因为我要推荐大家一本书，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叫做《失控的正向思考》。这本书大家可以去看看。因为有一些教派都要强调这个，不要负面思想，赶快！如果你有负面思想，赶快认罪悔改。不是，我们
面对我们生命的困境的时候，虽然是不好的，但是如果我们透过祈求，求上帝让我们有新的眼光，我们会发现我们的生命有转化。什么意思呢？就是祷告不见得你的困境就消失，但是你会在困境里面多了一份盼望。你会在你的困境里面突然好像被电到一样，眼睛会突然睁开，然后看见原来上帝在这件事情里面要我们学习什么。所以彼得前书的作者他继续说，我们如果在基督里面，我们因基督的名来受苦，我们在基督的里面也会因为他荣光的显现来欢喜快乐。如果有人因为基督的名、基督的缘故来辱骂我们，这样其实是很好的，因为我们能够知道我们所信的是真的。你会觉得，传道你在说什么？我的意思是说，当我们今天为了真理，当我们今天为了真理而站立的时候，有很多人是会攻击我们的，有很多人是会攻击我们的，因为他们觉得这是不可能的。所以我们其实也可以从我们今天所看到的经文里面去思考我们的祷告。通常我们都期待祷告的结果，但是不是把祷告的结果当作是我们的盼望跟目的哦？我们都期待祷告的结果，但是不是把那个祷告的结果当作是我们的盼望，当作是我们人生最后的目标哦，或是我们的目的？上帝本身才是我们应该要紧紧抓住的。上帝本身才是我们应该要紧紧抓住的。很多时候我们在服事上面，我们比较不像是一个紧紧抓住上帝的人，因为我们期待上帝的恩典，但是我们没有想过其实最大的恩典是什么。最大的恩典其实就是上帝自己，最大的恩典其实就是上帝自己。然后我们基督徒在服事的时候，我觉得很好玩，我们在服事，我们其实有点点走向成功神学，或是走向一些外教派的模式。我们可以很嗨的在台上嗨。我曾经遇过，在一些教会里面，上面带敬拜的同工，带得很感动，哇，很嗨，很感动，流眼泪。这场聚会真的，哇，一定是上帝在动工啊，感动很多人。但是后来你可以看到这些带敬拜的同工，不是在聚会，跑出去聊天。所以我们常常忘记了，我们常常以为跟随上帝好像这样就好。我们常常以为跟随上帝好像这样就好。我再推荐大家另外一本书，今年有一本新书刚翻译出来，我相信大家可能也有读过，有一些人有读过，叫做《我不是耶稣的粉丝》。我不是耶稣的粉丝，你听过吗？这本书里面就在告诉我们粉丝跟跟随者的不同。这本书告诉我们粉丝跟跟随者的不同。我们很多人，很多基督徒是耶稣的粉丝。我们很多人是耶稣的粉丝。粉丝是什么？粉丝是现在的用语，就 fans， 就是歌迷，或是影迷，就是反正就是都是个迷这样子。粉丝怎么样？粉丝如果去参加演唱会怎么样？哇，好嗨哦！我们有时候敬拜的，哇，好嗨，很像在开演唱会，对不对？可是你问他，那你愿意为这个信仰付出什么代价？
再想一下，我再想一下。比如说，如果今天呢，上帝就是呼召你，上帝呼召你来，我今天呼召你，你要为我的神国奉献，你要去当神国的工人，你要去念神学院。你听到的时候怎么样？好，那先让我把该做的事情做完。好了，那再等一下。粉丝怎么样？粉丝不会马上回应上帝，粉丝会延迟那个决定。跟随者怎么样？跟随者会不顾一切的，很痛，那个心很痛。比如说，假设今天你身上刚好有一张1000块，好，刚好有一张1000块，你要奉献的，奉献袋传到你那里，奉献袋传到你那里，你会掏出来把这1000块放进去吗？掏到，好，下次再奉献好了，我再换一下钱再奉献这样。粉丝比较是这样子，跟随者不一样，跟随者心会痛会挣扎，还是把它放下去。这就是上帝赐给我们最大的恩典，就是他自己。也会让我们愿意回应他，让我们有这样的生命。各位弟兄姐妹，恩典就是给我们这些不配接受的人，这就是最大的恩典。在刚刚我说的，有的教会讲信耶稣是一种潮流，让你看起来光鲜亮丽，但是不要忘记，耶稣其实他的教导强调的是受苦。耶稣的教导强调的是受苦。但是不要误会我的意思，我不是要你自己去找苦吃哦，不是，而是我们不是强调那个成功，我们和这个世界有不同的价值观。各位，我再说一次，信仰要付出代价，你明白这句话的意思吗？信仰要付出代价。你可能会说，付出就付出啊，但是因为我们可能没有想过这个代价是什么。我举例子啊，譬如说，这个信仰告诉我们要原谅你的仇敌，意思就是说你要原谅你一个很讨厌的人。你可能会说，传道我做得到哦，可是我们很多人可能做得到的那个label 大概是我跟他望不见望，我在这边远远看到他，我就闪到后面去。要原谅你的仇人，不是逃避他，而且耶稣还很过分的要求我们什么，你们知道吗？除了原谅我们的仇敌之外，你知道他还过分说什么？他说要爱你的仇敌。弟兄姐妹，你会爱你的仇敌吗？你会爱一个曾经伤害你很深的人吗？你会爱一个曾经伤害你很深的人吗？想看看，你有原谅过一个伤害你很深的人的经验吗？然后你们握手也好，做一个很好的拥抱，一个很好的动作，有这样的经验吗？还是我们通常都是，就让它随着时间过去吧？是这样吗？有没有跟人家和解的经验？有没有一个遗憾还在你心里面？是你跟有个一个你很好的朋友，或是你的家人冲突了，但是你还没有和好？各位，信仰要付出代价，就是要原谅你的仇敌，甚至要用爱的行动来爱你的仇人。那我看大家好像眼神都要涣散，那我给大家一个功课，
今天如果你愿意的话，今天你愿意的话，你就做一个爱的行动，对一个你不太喜欢的人。各位，耶稣基督的教导是什么？那个爱，那个爱是你真心的付出。耶稣基督教导我们的爱，是我们可以不喜欢某一些人，我们可以甚至讨厌某一些弟兄姐妹，但是我们要爱他们。我看大家都没有例子，我举自己的例子好。在服事上面，我有的时候蛮讨厌那个怎么讲，笨笨的人，不好意思哦，就是他可能讲话比较不得体，或者他做事可能不经大脑，然后你就会很，哎，翻白眼，大家会翻白眼，哇，这样子，你会不想跟他讲话，你会不想跟他讲话，你甚至不喜欢跟这种人来往，可是我说信仰付出的代价，但是我还是会愿意去爱他，我还是愿意去爱他。谁叫我是传道？但是不是因为这个职分，而是因为我们从上帝领受的那个爱，我们是从上帝领受的那个爱，所以我们愿意用这样的爱去爱那些我们本来不太喜欢的人，这个是代价。然后呢，耶稣还要求我们是做一个诚实不说谎话的人。耶稣要求我们做一个诚实不说谎话的人，糟糕了，糟糕了，因为我们的生命当中可能常常充斥着谎言。跟随主的人会遇到困难，甚至是迫害，可是上帝有他的怜悯，他差派他的圣灵来到我们的心里面。跟随主的人会愿意受这样的困难，这样的痛苦，因为我们知道上帝的圣灵会亲自安慰我们。尽管我们会因为黑暗来惊慌来失措，尽管我们会在黑暗里面有痛苦有忧伤，但是我们可以因为在那个黑暗里面有那种微小的光，微小的盼望，依然献上感谢和喜乐吗？喜乐不是除去痛苦哦，喜乐，基督徒的喜乐不是叫我们除去痛苦，喜乐是在痛苦的里面，我们依然可以抓住上帝，对他感恩。在进入下一段经文里面，我也要向大家说声抱歉，因为在台上有的时候我所讲的有时候也做不到，有的时候会觉得自己很惭愧，感觉自己是说一套做一套的基督徒，没有学习基督的样式，没有好的见证。但是上帝透过彼得前书的作者告诉我们，当我们愿意承认自己的软弱，当我们愿意承认自己原来是不够不足的时候，上帝就会赏赐能力给我们。在今天我们所看的彼得前书5:6-7，就是提醒我们要真实面对自己的软弱，因为我们跟随的上帝是全能，是奇妙的上帝。当我们谦卑承认自己的软弱，上帝就会赏赐能力给我们，是我们没有的。就像我刚刚讲，我们在困境里面突然好像被电到，那个就是上帝赐给我们的能力，让我们能够有
新的转化，我们的心里面有盼望，有勇气去面对我们的困境。在哥林多后书十二章九节十节，保罗说一句我们应该都很熟悉的话，来，我们一起来看，在哥林多后书，哥林多后书十二章九节十节，好，滑到了，那我们一起来念哦。他对我说：“我的恩典够你用的，因为我的能力是在人的软弱上显得完全，所以我更喜欢夸自己的软弱，好叫基督的能力覆庇我。我为基督的缘故，就以软弱、凌辱、极难、逼迫、困苦为可喜乐的。因我什么时候软弱，什么时候就刚强了。”所以我们为什么要信耶稣？这是一开始的问题。所以我们为什么要信耶稣？就是因为我们的心里面有需要啊。我们的心只有在无助的时候才会向上帝打开啊。一开始我所说的那位青年，他也是因为无助所以来找上帝，来寻找上帝，但是他后来对上帝心存怀疑。怀疑不代表不信上帝哦，怀疑不代表反对上帝哦。我相信一个真实的基督徒都会经验到怀疑的阶段，甚至是跟上帝吵架。你有跟上帝吵架的经验吗？你有跟上帝吵架的经验吗？吵好几次。上帝，你为什么不理我？上帝，你为什么要让我发生这样的事情？上帝，到底为什么？为什么？我们很生气，对上帝生气。但是如果我们走过那个阶段，到后来我们会问上帝：“上帝啊，我们要学习什么功课？”在这个过程里面，磨练自己的信仰。有一位美国的作家马克·里顿，他说：“真理是经得起考验的，真理经得起考验。疑惑就是锻炼的火，真理受到考验后就要成为精进。”这很像我的成语哦。真理是经得起考验的。而卢云神父，卢云神父是我一个很喜欢的神父，他写过《浪子回头》，他的生命也很有趣，他是一个忧郁症的患者，可是他的书里面都告诉我们盼望。你会说，是不是要骗我们钱写这个东西？没有。他真实的在他的忧郁里面经历到上帝，上帝的遇见上帝给他那个盼望，虽然他还是有忧郁症。他讲了一段话，他说：“有的时候我们会感觉上帝在我们的生命里面不见，有时候我们会感觉上帝好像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消失，但是我们最后会发现是上帝的祝福。我们若是体会到上帝的不同在的时候，我们才会感受到上帝同在的奥秘。上帝的不同在会激发我们对上帝越来越深的渴慕。”转到这什么意思？然后有时候读哲学或读神学的人怎么样，就是很喜欢把简单的事情说得很困难。其实简单的来说，就是这个过程很像小别胜新婚，可能大家有的人还没有结婚，不太理解。可是如果你有男朋友或女朋友，假设你们分隔两地，你会很渴望跟他见面的。虽然他不在你的旁边，你会渴望跟他见面的，对。同样的，上帝也是这样，我们跟上帝的关系，而我们也会在这个寻找上帝的过程里面，发现自己寻求上帝的动机是什么。可能我们会有错误的动机来找上帝，
可能我们会有错误的动机来找上帝，可能是为了什么？可能是为了工作，可能是为了财富，可能是为了学业、成就、爱情等等。就像我一开始，我还没念神学院，我还没有认识上帝之前，我是去团契，是为了什么？是为了认识女孩子。所以我们可能都有错误的动机，我们是寻求这些价值，就是我刚刚讲的爱情、工作、学业、成就，还是寻求上帝本身？所以经文最后第八节到十一节是作者提醒我们，彼得前书的作者提醒我们，我们是不是有抓对方向？我们是不是有抓对那个方向啦？各位弟兄姐妹，人生最重要的不是速度，是方向。人生最重要的不是速度，是方向。而我们台湾的父母很喜欢讲一句话是：让我的小孩赢在起跑点上。我们强调那个速度，可是我们不强调方向。当我们方向不对，我们有可能就会被这个世界迷惑。当我们专心注视着上帝，当我们把我们的全心全意放在上帝身上的时候，我们能够走向那个上帝所引导我们、带领我们的方向前进的时候，我们就是走在正确的道路。我们会得到他的力量跟他的扶持。那怎么样才会知道说我们是不是走在他的道路呢？一个很检验很简单的方式，就是你是不是有跟他有连接，就是你跟上帝的关系是怎么样。因为耶稣说他是葡萄树，我们是枝子。当我们如果跟他有密切亲密的关系的时候，我们自然就会知道我们的方向啊。所以你不要来问我这样的问题，哎，传道，那上帝到底指引我什么？我可能就会想说，这个问题应该是你自己要问上帝的吧，应该是你自己要问耶稣的吧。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是基督徒，但是信耶稣不是代表我们的生命就已经得到全部的解决。信耶稣不是代表我们会飞黄腾达。或许耶稣来到这个世界上已经2000年，这个世界依然败坏，没有什么改变。或许我们的祷告还是像赖一样已读不回，这样你会继续相信耶稣吗？圣经说我们都是有罪的人，每一个人都是，我们没办法靠自己来进入天国，但是耶稣已经代替我们钉在十字架上，他的恩典已经赦免我们，赐给我们永远的生命。上帝已经将最大的恩典赐给我们了，我们已经得到上帝的怜悯了，这是他表明对我们人的爱，这就是福音啊。或许我们活在黑暗的时代里面，或许我们的信心不够，但是我们可以像马可福音里面第九章里面的一个故事，一个求主耶稣医治自己孩子的那个父亲一样说：主，我相信，但是我的信心不够，求你帮助我。怀疑跟信心是并存的，不是分开的。好跟坏同时是并存的啦，好跟坏同时是并存在我们里面的。我们的心里面会有怀疑，我们的心里面会有相信，会有挣扎，会有冲突，但是它不是分开的。C.S. Lewis， 英国很有名的一个文学家，基督徒文学家，他说基督徒比其他人占有一个很大的优势。基督徒比其他人占有一个很大的优势，不是因为他们的堕落成分比较少，或是在堕落的世界里面命比别人好。基督徒有一个很大的优势是什么？就是知道自己是堕落的人，活在堕落的世界。所以上帝在创造这个世界的时候，看一切都是好的嘛，
但是人是有罪，让这个世界成为坏的。好跟坏不是分开的。我们的心里面会有坏，我们遇到的环境也有坏，但是当我们接受上帝的好，我们就有盼望面对坏。亲爱的弟兄姐妹，在信仰里面，我们会有时候会对上帝失望，我们的心会痛，会挣扎，会冲突。但是这样才能帮助我们知道一件事情，这样才能帮助我们知道一件事情，就是我们所信的上帝不是假的上帝，假的信仰。教会在宣扬福音的里面，也不是教导成功的公式，而是谦卑与悔改认罪。圣经里面没有说到我们要假装我们自己很好，也没有说信耶稣就不会遇到坏的事情。那位青年，我鼓励他，鼓励他在诗篇当中寻找上帝的盼望，发现上帝的同在。我也盼望我们可以在上帝的话当中找到盼望，我们也可以跟主有所连结，因为主耶稣应许我们，他就是道路、真理跟生命。人生最重要的不是速度啊，人生最重要的不是速度，是方向。我们有没有把主耶稣当作是我们的方向？主耶稣才是我们的方向，才是我们人生的方向。不论结果怎么样，只有耶稣才是我们的依靠。只有耶稣才是我们的依靠，会让我们再一次知道说，哦，信耶稣真的很好，因为耶稣就是我们的喜乐，耶稣就是我们的力量。信耶稣真的很好，因为我们的人生有目标、有方向，我们有盼望。这跟世界的人不太一样，因为我们有依靠的对象，我们不用担心，不用惊慌。我们可能有怀疑，但是我们依然可以依靠上帝，因为上帝真的爱我们，甚至他的爱，有人用愚拙来形容，是完全的，是不变的，是爱我们到底的那种爱。亲爱的弟兄姐妹们，这时候我要邀请你，我们一起来走信仰的道路的时候，愿耶稣基督的爱改变我们的生命，都愿意成为福音传扬福音的使者。我们有这样的使命，我们能够走在上帝的道路，我们能够向世人宣告说，信耶稣真的很好。这时候我要邀请大家，我们来唱一首回应的诗歌，叫做何等恩典。我们在这首诗歌里面，我们去思考，我们去思考上帝的恩典在我们的里面到底扮演什么样的角色？到底我们真的有触摸到那个恩典吗？还是没有？如果没有，或是曾经有过，今天我们再一次向上帝支取那样的恩典。
父，恳求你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愿意来回应你，帮助我们面对生活上的困境挑战，面对这个世界上面所有败坏的事情、罪恶的事情的时候，主，我们的心里面依然有盼望。主啊，愿你帮。